在前2天的视频中，一匹狼在早上跳进羊圈抓走一只羊后，在晚上的时候又回来与博主的狗打了一架逃走。但狼并没有就此放弃，他们在昨天夜里的时候又回来了。视频来到今天早上，博主约了自己的一位朋友，决定去家门口的空地抓狼。毕竟狼3番5次的回，他们应该真的饿坏了。博主首先放开了一条叫烟雾的砍高犬，看过上期视频的朋友应该认识他，他便是在上期视频中在夜里独自去追狼，和狼干了一架的砍高犬。当然保险起见，博主还放出另外一条叫残忍的砍高犬，2条佩戴了防狼项圈的成年砍高犬，再加上博主和他朋友的驰援，应该没有意外。当然，视频看到这里，有人会问，在白天博主他们会遇到狼吗？事实上，在博主拍下来的画面中，我们能看到大雾几乎笼罩了整个村子，虽然是白天，但依然是狼的主场。他们会借着雾的掩护，悄悄靠近牧民的牲畜，从而突然发动袭击。博主的2条砍高犬一来到空地，似乎就嗅到了狼的气味，它们显得非常活跃。狼可能是在昨天夜里的时候从这里路过，又或者是来踩点的，对此博主很确定。那么，博主不担心在大雾的天气下遭遇狼吗？事实上，博主也坦言，如果他们在大雾下和狼遭遇，那将十分危险，因为他们得不到任何支援。而且，从博主朋友手里拿的棍子也能看出来，对于狼他们还是很敬畏的。不多时，博主一行已经来到有狼出没的地区，而且他的2条砍高犬已经消失在大雾下。看过我前期视频的网友应该知道，在博主面前的是一望无垠的开阔地，但是在大雾下，他们无所能及之处也不足100米，这就意味着他们无法看到远处是否有危险。时间不知过了多久，博主和他的朋友一直在移动，空地很大，他们却听不到任何声音，再加之大雾给人的压迫感就很糟糕。他们不知道2条砍高犬去了何处，又发生了什么。直到这里，博主才后悔没有给狗绑上铃铛。时间又不知过了多久，博主和他的朋友终于在大雾下看到2条砍高犬，他们配合得相当默契，紧紧跟随在一起，防备狼的突袭。狗在大雾中寻找着什么，这也让博主一行松一口气。不过从狗子的表情来看，他们似乎很沮丧，而且也累坏了，不停喘着粗气。这里建议博主可以给他的狗绑上运动相机。博主在大雾中和他的狗会合，驱逐狼的计划还在继续。博主很期待大雾尽快消散，说不定能看到狼的身影。可就当博主走进一条叫残忍的砍高犬，忽然发现就在他刚刚打滚的雪地留有大量血迹，难道狗受伤了？他们刚刚在大雾中和狼发生了战斗，可仔细观察，在狗身上并没有伤痕，那只有一种解释：2条砍高犬刚刚在这里和狼发生了冲突，将狼咬伤了。地面是狼的血迹，只可惜最后让狼逃走了，这也解释得出方才狗子为何比较沮丧。而且看2条砍高犬的表现，他们并不打算放过狼，又迅速朝狼消失的方向追了出去。时间又不知过了多久，博主再一次追上他们的狗，狗正在追击地面上的足迹，是狼刚刚逃走留下的。2条砍高犬没有犹豫，再一次追了上去。时间来到中午，博主给我们拍下一段奇特的画面，大雾如同潮水一般退去，又似一堵高墙连接天际，能见度霎时变得很高。只可惜在空地，他们并没有发现狼的身影，而且博主的2条砍高犬又没有意外消失。博主估计狼就躲在大雾中，不过他们并不打算再继续追击下去，因为他们走了很远，已经很累了。在博主给到的镜头中，2条砍高犬似乎又发现了什么，只不过在天气很好的情况下，想要再次抓住狼已经没有可能。大雾很适合狼猎杀，但同样也利于强壮的砍高犬抓住它。等大雾退去，狼的视野很好，虽然不具备狼偷袭的可能，却很适合狼逃跑。砍高犬几乎无法在开阔地抓住它。等狗再一次回来，博主决定打道回府，用绳子拴住了它，避免狗继续嗅着地面狼留下的痕迹追出去。这样的感觉真的太糟糕了。博主在山上放羊的时候，发现了狼刚刚朝山下跑过的脚印，因为狼的脚印通常比砍高犬的小，博主很确定就在某处的树林中有狼已经盯上了他。但是他的狗却没有发现，因为四周一片安静，没有狗发现狼后的犬吠声。狼就在此处不远，虽然有空地，但地形复杂，遍布沟壑以及一些常绿的松树，并不适合博主发现狼。他试图用吆喝声将狼吓跑，而且从他的声音上判断，对于狼天生的恐惧感，致使博主的声音都在颤抖。
再从牧羊犬的表现来看，博主发出的预警声也让他们心生警惕，仔细留意着四周的环境。再说博主，他是既兴奋又紧张，因为他有可能抓住狼，但也可能和狼遭遇，在原地并不能看到狼。博主决定向一侧山脊的空地移动，那里是有利地形，视野很好，说不定能看到躲藏的狼，以提前发现危险。视频看到这里，可能又有人会问，博主是如何确定狼还在这里？事实上，如果狼开始移动，他们就很有可能被牧羊犬发现，但看狗的表现，他们没有狂吠，显然还没有发现潜在的危险。博主的羊就在山坡下，他们可能已经被狼盯上，而狼就可能躲在博主脚下的树林中。博主继续转移了位置，以方便观察山脚下的狼群。在山脊上，博主忽然发现地面有滚落的痕迹，这里貌似发生了什么，有东西从这里滑落，难道是已经有狼袭击了羊，拖着羊从这里滑下山坡？没等博主仔细观察，这时又有山脚下的牧羊人也发现了危险，发出吆喝声，试图吓退树林中的狼。这更加确定博主的想法，他旋即再次大声呵斥，继续恐吓在树林里的狼。总感觉真的很糟糕，因为你很确定狼就在这里，但又不知狼躲在什么地方。博主坦言，他现在被一种莫名的恐惧支配，他需要时刻紧盯四周的树林，以防止狼就在这里。还好，只是一条牧羊犬，在树林中，狗听到了博主的预警声，已经开始工作巡查着树林，不过狗并没有发现狼。见此情况，博主大声指挥他的牧羊犬的同时，继续大声吆喝，尝试将狼从树林中吓出来，让狗将它驱离。不过看狗子的表现，它还在一头雾水中，并没有嗅到狼的气味。狗子今天的表现着实有些糟糕，压力再次给到博主，他只能敞开嗓子大声吆喝，声音回荡在山谷的同时，博主仔细观察着四周的情况。如果有狼被声音吓退，它们移动的身影就很容易被发现。不过从远处还在空地休息的牧羊犬来看，狼并没有移动，还躲在树林中。因为躲在树林中的狼，如果被声音吓退，就会跑出来，从而被牧羊犬发现。在察觉到狼的阵地，博主无法通过声音将狼吓退后，他将摄像机放在地上，因为他要开枪，用枪声将狼吓退，这已经是博主的无奈之举了。这一招果然有用，他的狗开始狂吠，原本在山脊的牧羊犬快速消失在了山脊后。枪声将躲在树林中的狼吓得跑出树林，从而被牧羊犬发现，他们果断朝狼追了出去。博主在指挥牧羊犬驱赶狼的同时，为我们还原了一下地面留下的痕迹。他预估是有狼从对面山脊跑过来，袭击了一只羊，他们一同滑下山坡，而博主的及时赶来，致使狼放开羊，躲在了脚下的这片树林中。牧羊犬去追狼，博主将画面给到四周山坡的空地，希望能看到狗追狼的画面。只是很遗憾，这里地形复杂，还有很多长绿的松树，博主无法在树林中看到狼的身影和他去追狼的牧羊犬。时间不知过了多久，在确定狼已经走了后，博主决定沿着刚刚狼抓羊滑下山坡的痕迹，看看发生了什么。山坳遍布脚印，有大量踩踏的痕迹，这是因为狼追着一群羊从这里跑下去，羊群慌乱踩踏而成。狼可能在羊群中咬住了一只羊的臀部，和着羊群一同跑下山坡，也幸好博主赶来的及时，狼最终丢开了羊，躲进了树林中，最终被枪声驱离。博主的砍高犬今天全员出动，因为据博主在视频开头介绍，他的叔叔在早上放羊的时候，有狼在树林中袭击了他的羊。博主在接到通知后，迅速赶着他的羊群，还有7条砍高犬以及1条黑白相间的巴尔干猎犬，去往他叔叔早上遭遇狼的地方。树林茂盛，很适合狼的躲避，可能也是担心自己的牧羊犬在树林中遭遇狼的突袭，博主给他的7条成年砍高犬都佩戴了防狼小犬。羊群在树林中很容易遭到狼群的偷袭，还好博主的牧羊犬恪尽职守，在赶往事发地的途中，并没有狼袭击他们的羊群。当然，羊可能也意识到在树林中容易被狼抓住，因此他们一直紧跟博主和牧羊犬的脚步。时间来到中午，一切安好，博主在路上并没有遇到狼袭。事实上，如果在行进的路上遭遇野狼，博主的狗会咆哮着朝狼冲去，它们的声音会出现在一侧的山坡上。可就在博主以为狼在白天可能已经退回到更深处的山里时，他的狗似乎发现了什么，显得格外兴奋。博主旋即指挥他的狗去气力威胁。话音刚落，在他右侧的山坡上传来了砍高犬的叫声，狗的叫声非常剧烈，它们似乎在追击着什么。
从声音上判断狗追着什么东西，从面前的山坡朝山谷跑去。博主急忙将画面给到对面山坡，试图在树林中看到他的狗。只可惜树林茂盛，博主并没有看到他去驱离威胁的牧羊犬以及被狗追的生物。博主说道：“我的狗刚才看到一个动物朝这边来了，朋友们，我现在尚不知道那是什么。是的，它的速度很快，我的狗干得很好，他们发现了它，把它赶走了。现在让我们试着能不能发现它。我的狗就在对面山坡的树林中，我刚才看到了我的一条狗在树林里。现在我们也将注意力集中在对面山坡的松树林中。虽然在树与树之间有零星的空地，以方便我们观察，可依然很难发现狗的身影。那么博主是如何确定狗追赶的是一匹狼，又或者是一头野猪呢？事实上，博主现在并没有确定狗在驱赶狼。现在画面给到博主的巴尔干猎犬身上，它在刚刚出现在博主身边，在听到砍高犬的狂吠声后跑下山谷，出现在对面山坡。四周一下变得安静起来，没有狗的狂吠声，只有风扫过树林的沙沙声中透露出一丝诡异。博主屏住呼吸，在仔细聆听的同时，将镜头尽可能给到树林中的空隙之间。博主坦言，他应该错过了最佳时机，狗追着什么动物，应该从这里跑过去。就在博主遗憾的时候，方才去到对面山坡的巴尔干猎犬的白色身影在树林中一闪而过，旋即响起狗子的狂吠声。狗子移动的方向是朝对面山顶去的，这说明砍高犬已经追着不明生物从这里跑过。就在博主还在仔细观察山坡的空地时，狗子激烈的犬吠声再次响起，是在半山腰的位置。博主急忙抬高镜头，不过在他拉近的画面中并没有狗，也没有看到被狗追击的生物。不多时，砍高犬的叫声再次从对面山坡传来。视频到此刻，博主终于确定他的狗在驱赶狼。他说道：“朋友们，下面有狼，我很确定卡拉卡还有咖啡他们发现了狼。”在博主说话的时候，他也一直试图尝试看到狼的身影，但依然遗憾树林太茂盛了，而且因为距离的原因，博主甚至无法确定狗的位置。但无论如何，狼已经从刚刚危险的位置离开，狗提前在羊移动的方向发现了它，并追着狼跑下山坡。博主转移了位置，因为在对面山坡没有看到狼和他的狗，他准备换个位置尝试拍下他们的画面。博主说道：“如果刚刚没有狗，我的羊群可能已经被狼袭击了。这些狼躲在树林中，我不能看到它们，但我的狗嗅到了狼的气味。”博主来到山脊，将画面给到下方的山坡，因为他听到狗的狂吠声是朝远处山谷跑去的。为了尽量还原现场的紧张感，视频我没有添加背景音乐，因此在画面中我们依稀还能听到狗的叫声，声音越跑越远。只是在这个位置，博主几乎无法看到他的狗，只能听到狗的叫声越来越小，因为它们都在朝远处移动。就在这时，忽然在对面一侧山坡传来了较为清晰的狗叫声，这是博主叔叔的狗。他们在早上的时候从博主所在的位置路过，现在的位置在博主左侧的山坡一侧。博主叔叔的牧羊犬听到了博主狗的叫声，从左侧山坡来支援了，而狼只能朝更远的位置跑去。事实上，仔细听还能听到在左侧山脊处博主叔叔驱离狼的吆喝声。左侧山坡有博主叔叔的狗，在对面右侧山坡有博主追击狼的狗，而在山脊上有博主，这就更加确定狼的位置正是在博主手指的位置方向。博主决定换回他的狗，因为他们已经驱离狼到达很远的位置。时间来到半个小时后，3条去驱逐狼的砍高犬终于回来了。他们从博主脚下山坡现身，狗子应该累坏了，但他们应该并没有抓住狼，因为在他们嘴上，博主没有发现狼的血迹。但他们英勇的表现，成功保护了博主的羊群没有被狼袭击。好家伙，这匹狼是真的大，即使它现在所处的位置，距离博主已经超过1公里，但在画面中依然能感觉到它的压迫感。相信看过我不少视频的网友一定知道，在博主家门口的空地经常有狼拜访，特别是到了冬天，狼会从山上下来抓饲养在羊圈中的羊或一些看门狗。在上期视频中，博主在大雾下带着2条砍高犬去驱离空地中的狼，他的狗在雾里将狼咬伤，地面残留着大量的血迹。而今天的视频，狼显然没有接受教训，他们再次出现在博主家门口。那么为什么说是他们？现在我们先买个关子。视频在下午的时候拍摄，一场即将到来的暴风雪眼看马上就要肆虐博主所在的村子。
而这匹巨大的狼在雪地中显得格外突兀，它真的十分巨大。博主的狗也发现了雪地中的狼，它们朝空点不停狂吠。狼如此嚣张，博主决定叫来他的弟弟商议是否需要冒着暴风雪去驱离这匹狼。狼距离博主所在的位置已经超过1公里，他似乎也察觉到自己已经被人类发现，开始朝远离博主的位置移动。我狼移动的速度并不快，走走停停，似乎在等待什么。地面的积雪很深，已经达到50厘米，这匹狼距离博主很远，这让博主很是纠结，因为在糟糕的天气下，他们无法及时去驰援追狼的狗，而狼倒是可以在很远的距离提前撤离。不过，在博主拍下来的画面来看，积雪似乎也对狼造成了影响，阻缓了它移动的速度。这让博主看到了希望，或许在厚厚的积雪中，他的狗能在雪地中追上狼。博主当下决定让一条叫烟雾的砍高犬和一条我们熟悉叫残忍的砍高犬去抓这只狼。里面的雪很深，差不多已经达到博主的膝盖，这预示着博主根本无法及时去驰援他的狗，而他的2条砍高犬已经上路。虽然砍高犬的体型高大，但在厚厚的积雪下，狗子想要快速移动并不容易。狗还在被锁着的时候就看到了狼，因此没有任何犹豫，一同朝狼所在的位置追了过去。博主和他的弟弟在后支援，从博主弟弟手里拿的棍子来看，他们已经做好最坏的打算了。积雪严重阻缓了他们的速度，走几步就很吃力，像博主每跑2步便累得气喘吁吁。当他们来到公路时，狼还在那里一动不动地站着，这更加确定狼在等着什么。此时，博主忽然告诉我，在他左侧山坡靠近人类居住区的位置，还有2匹狼，它们被刚刚开过去的汽车撵了出来。这一下就解释了空地中的狼为何不走的原因，原来这不是一匹狼，而是一个狼群，它在等待抓羊的命令。而且，博主的2条长毛犬也发现了被汽车赶走的狼，它们迅速朝画面左侧空的狂奔而去。只可惜暴风雪已经来了，能见度越来越低，在博主拍下来的画面中，我们并不能看到狼的身影，狗去追击左侧的2匹狼。博主没有犹豫，旋即沿着公路去往左侧追，尽管在雪地中狗的速度依然比人快，因此博主很快失去狗的踪迹。博主和他的弟弟被迫停下来，天气太冷了，而且这是一场极端的暴风雪，人长时间暴露在外很有可能会冻伤。因此博主决定先回家，等他的2条砍高犬自己回来。这一等便是数个小时，去追狼的2条狗都没有回来。博主在家门口徘徊许久，试图看到狗的身影，可是很遗憾，狗并没有回来。这让博主不免替他的狗担心，狗追着狼跑进山里，他们很容易和狼爆发冲突。如果狼群的数量足够多，他们甚至还有被狼群抓住的风险。时间来到下午，太阳快落山的时候，暴风雪终于停了下来。博主急忙沿着刚刚狗消失的方向去寻找。在一处山脚，博主发现了他的2条砍高犬，狗是从山上下来的，显然他们追着狼跑进了山里。那么，狗是否和狼爆发了冲突？博主忙唤他们回来，还好狗子身上并没有血迹，他们可能在山里追着狼跑丢了，因此并没有和狼遭遇。虽然他们没有抓住狼，但能从极端天气下的山上回来，着实让博主长舒一口气。博主在山上放羊的时候，忽然发现在地面有动物被拖动的痕迹，在地上还有大量的羊粪。那么没有意外，应该是羊被狼抓住了，在地面留下的痕迹。而且因为博主是从山脚下走上来的，在山谷没有发现被狼猎杀的羊，那只能有一个答案：狼猎杀了羊，拖着羊爬上了山坡。博主旋即加快脚步朝山顶走，在一处山脊，他和他的狗发现了一只差不多被狼吃光的羊。狼可能并没有走远，博主的牧羊犬不停朝一个山坡狂吠，狼可能又回来了。博主急忙指挥他的狗去驱赶猎杀了狼的羊。他话音刚落，在他右侧山坡下的树林中便传出了砍高犬的狂吠声。狗发现了潜伏在附近的狼，快速追了过去。狗的叫声一下引起其他狗的注意，它们迅速加入追击的行列，朝山坡下跑去。狗和狼移动的速度非常快，博主只能听到狗的声音越来越小，最后消失不见。只是可惜，山坡上生长着大量松树，博主无法拍下它们的画面。狼可能是返回来继续吃羊的，但不巧和博主的狗遭遇，狗都去追狼了。说博主不紧张，那是不可能的。我们能从他颤抖的声音听出，但不断环顾四周的同时大声吆喝，显然是担心在树林附近还有其他的狼。
此刻的博主孤立无援，如果他一人和狼遭遇，鹿死谁手，他又为何之？估计也正是如此，博主选择退回到他的摩托车前，方便撤离的同时还能做掩体，这就很老练。时间不知过了多久，有去追狼的狗返回，他虽然偷懒了，却有效地保护了博主，毕竟狗的嗅觉和听觉比人类高出很多。如果真的有狼狗在附近，狗会提前发现。有了队友，博主这才敢将后背留给茂密的树林，他试图在树林里找到去追狼的狗。当博主发现他去追狼的狗时，狗已经在对面山坡，直线距离超过1公里。这是一条叫帕夏的坎高犬，它独自一狗出现在对面山坡，追踪地面狼留下的气味。毫无疑问，狗子有些上头了，它脱离了狗群的保护。在山谷内还有其他狗的叫声，不过博主从声音上判断，这些狗距离帕夏应该还有一段距离。这就意味着，如果他在山上遭遇了狼，其他的狗想要爬上山坡去驰援他，需要大量时间。博主不免替独自追狼的坎高犬担心起来，他将镜头放在狗所在附近的树林中，欲提前帮狗发现危险。如果真的看见了狼，他会开枪预警。在大多情况下，狼听到了枪声会选择撤离，而博主也只能做到这么多。等博主再将镜头给到狗刚才出现的位置，狗已经消失不见。它应该是嗅着狼的气味，跑到了山脊的另外一侧。狗子虽然很英勇，但明显不是一条聪明的狗，在没有同伴的保护下，它追出的距离太远了。博主不得不转移位置，尝试换一个角度，是否能看到狗。终于，又不知过了多久，在博主焦急的等待中，帕夏再次出现在画面中。他从山脊的另外一侧爬上山坡，出现在画面中。博主急忙呼唤他回来。狗子听到博主的呼唤声后，终于恢复了理智，开始朝博主所在的对面山坡移动。时间又不知过了多久，帕夏终于返回。他累坏了，趴在树荫下不停大口喘着气。提前返回的狗队友对他的英勇表示了问候。狗子到底经历了什么不得而知。博主检查了他的身体，还好身上没有和狼搏斗的痕迹，只是因为追出的狼的距离太远，他几乎累虚脱了。博主在后山遛狗的时候，忽然发现他的一条坎高犬在追狼。狼以非常快的速度爬上小溪一侧的山坡，还不忘挑衅似的停下来，回头看看博主的狗，最终从容不迫地逃进山里。在慢镜头里，这是一匹灰狼，它的颜色完美的和环境融合。如果不是坎高犬嗅到了狼的气味，人类很难通过肉眼发现它，而有陷入危险的可能。博主的另外2条坎高犬在听到博主的指挥后，旋即朝狼刚刚出现的位置冲去。他们显得非常兴奋，特别是一条叫索罗斯的坎高犬，它在第一个发现狼的踪迹后，快速沿着狼逃走的方向追了过去。不多时，另外2条坎高犬也在确定了狼逃走的位置后，沿着气味朝狼追去。基于狼出现的位置，博主判断刚刚狗追着狼沿着面前的小溪爬上山坡，也就是说，狼方才就在博主家的后院不远。那么3条坎高犬会抓住狼吗？其实博主很担心，他担心狗在山上遭遇狼群的袭击，因为3条坎高犬只有叫索罗斯的坎高犬佩戴了防狼项圈，因此博主必须徒步去驰援他们。虽然博主手上空空如也，但他还是需要以最快的速度爬上对面山坡，这真的并不容易。当博主花费10多分钟来到对面山顶时，去追狼的3条狗早已经消失不见。博主估计，刚刚狼应该就躲在自己后院不远处的石墙处，准备偷袭他的羊。还好狗提前发现了他，狼这才选择了撤离。博主决定沿着狗消失的方向去支援狗。天气很糟糕，在半山腰有大雾笼罩，因此博主无法看清远处的情况。狼是从这里上来的，当他跑到山谷那棵树后，我再也没有看到他。博主说道，所以我现在不知道狼去了什么地方，是爬上了山，还是翻越山脊朝更远处跑去。还好，就在博主要失去目标的时候，他在地上发现了狗跑过的足迹。狗追着狼跳过一处沟壑，朝更深的山里走。博主只后悔自己没有带上无人机，否则他就不用徒步追出这么远的距离。这里请原谅博主，他已经60岁了。当博主来到更高的位置，他停了下来，因为他失去了狗的足迹。盲目追击不仅消耗体力，还容易将自己暴露在危险中。根据博主的说法，在他们这里生活着许多狼和熊。如果在山上遭遇狼群，或者是带着孩子的熊妈妈，那将极其危险，没有人能帮助他。
而且在大雾下，没有人知道危险会从什么方向逼近，因此博主打算在这里停下来，等他的狗自己回来。这一等就是40多分钟，天气越来越糟糕，原本还能看清的对面山脊已经被浓雾覆盖。就在博主准备打道回府的时候，在对面山坡出现了他的一条狗。博主急忙呼唤他回来，因为这条狗并没有佩戴防狼项圈，博主很担心它和狼爆发冲突而受伤。还好只是虚惊一场，狗没有受伤，只是累坏了。不过博主还不能长松一口气，因为另外2条追狼的砍高犬并没有回来，特别是那条叫索罗斯的砍高犬，它时常追出狼数公里远。可今日不同以往，在大雾天气下，博主很担心他们在山上被狼群伏击了。时间来到半个小时后，博主在他头顶山坡上发现另外2条砍高犬，狗子兴高采烈地从山坡跑了下来，这说明狗没有受伤。那么他们是否追上了狼？博主检查了他们的身体，在他们身上没有战斗的痕迹，显然砍高犬并没有追上狼。在山地地形，即便是灵缇犬也很难追上狼。博主说道，不过狗成功发现了狼并将狼赶走，的确避免了一场灾难的发生。